乐队那不是没准的。但是我们整个这支器的设计呢，是通过外部手柄的追踪设备来追踪我们现场这个我行动的全身的所有位置，然后通过摄像机拍摄之后形成一个 AR 效果。我们那就继续刚才的话题啊。我刚才说到我是万无限的郭林，可能大家不太了解我们这家公司，因为我们这家公司其实一直在做上行业的横向应用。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公司是做什么。其实在整个这个展览过程中，展览过程中大家都会看到我所看到的这种我们从2019年开始制作了中国第一家真正的虚拟现实的线下体验店。我们当时承接的是技术实现方案，也就是我们为山东这个极文化产业园这个项目实现了一个头戴 HMD 六自由度电磁追踪的一套设备的技术整合，然后制作所有的数字内容。这是我们做的第一个 VR 游戏。之后的几年中呢，我们这个团队就一直在致力于给各个商业展示服务，像刚才的奥迪、宝马，这个搜狐畅销等等，在做一些 VR 的技术解决方案，横向技术解决方案。我们在这方向的在这个方面上积累了很多年的一些经验，所以我们其实在做 VR 已经有5-6年的时间了。这些都是一些案例。然后我们现在在做的是一款叫光动学的线下虚拟现实真人体验中心。我们会在整个从故事线的角度，我们是从写小说的这个角度在创建一个故事世界的故事观，然后我们想做的所有的 VR 体验内容都是围绕着这个故事来进行的。所以我们希望是玩家在玩我们这种线下体验店的时候，能够建立一个很完整的一个故事线，而是掌握自己在这个世界中的自我感知或者自我的角色。所以呢这就是我们公司简单介绍一下。所以呢，我今天的讲演就会继续，其实是继续刚才带过去的话题，就是说在 VR 世界中的自我感知，大家应该可以从这儿听到。首先，如果我们要说自我感知的话，就会说到第一个概念，第一个问题就是我是谁，这个问题其实很大。我们其实自我感知本身就是一个心理学，甚至能上升到哲学上的一个问题，或者是一个概念。而我是谁是这围绕这些问题最核心的一个问题。那么研究的我是谁这个问题，我们可以继续向下去看。什么让我们觉得自己是自己？这个问题其实是对我是谁这个问题向后的一个延伸。我们通过一些例子来说这件事儿。我们不用通过文字来看。其实我们在做VR 这些内容的时候，经常给大家展示，给各个方面的朋友同事和客户展示。我不知道大家在展示外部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外部或者 Oculus 的时候有没有发现这个现象。所有人戴上头盔的时候 ，HMD 第一反应肯定是惊喜，觉得自己进入一个全新的世界。但是第二反应是什么？我发现几乎每一个人在戴上头盔后都会抬起手，然后尝试看看能不能看见自己的手。当然，现在我们借助 Red Hydro 或者 HTC Vive 或者借助戴博士的这个整套解决方案，我们能很好的看见自己手的运动。但是为什么我要伸手看见自己的手呢？其实我们是在 VR 世界中呢，我们会建立一个只有如果我们不考虑视觉的情况下，不考虑交互的情况下，只考虑头盔的视觉这种情况下，我们会建立一个非常内核的一个自我，或者说是内在的自我。这种自我在没有交互的情况下，这种其实只是你的视觉和你的意识。这个其实非常符合那个哲学概念上说的自我。那么再来看一下，这种自我是一个人是如何衡量一个人有没有自我意识的。一个不是一个人，是一个动物或者一个年轻的小孩，非常小的小孩。这个一个很经典的经验就是说，经典的实验就是让这个人看着镜子，如果他看见镜子的时候能够有意识的明显反应，就是说镜子中的人的行为就是我的行为，而我能指挥动镜子里的人动的话，那我们就说他是有自我意识的。而其实在这个观察的过程中呢，我们就
就会发现，其实我们看见的镜子中的那个人，对我们来说是外在的。那么这个问题就转回来了，那我们自己是不是外在的？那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自我的概念往外拓一圈，就是说加上除了我们意识，加上我们的身体，其实这个身体就是我们常规来说，我们常识中所认识的这个自我。我们可以暂且把这个叫做外在自我，然后再外面当然就是世界了。其实我们的身体呢，就是这个我们的意识和外在世界的一个接口。这种接口其实就是回答了刚才我们说的什么让我们觉得我们自己是自己。而其实内在自我内在自我这个概念更容易去回答这个我是谁这样的哲学概念。那么我为什么要提起这个话题？其实这个涉及到 VR 内容开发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话题，就是说在 VR 内容开发中，我们要不要表现自己，要不要让用户很好的建立自我感知。其实 VR 内容有两种，如果我们在看电影这种情况下，其实我是谁并不重要，因为也许主演是谁更重要，因为我们大家是不会跟电影的内容交互的。也就是说，其实如果我们没有交互的话，我们并不需要建立自我意识。那么其实 VR 尤其是 VR 给我们带来的是非常好的交互体验，所以我们在这种设备的基础上应该做这种重度交互的。也就是说，其实当我们玩游戏的时候，我是谁至关重要，我能干什么我是谁至关重要。那么我们看看，既然 外部能给我们提供这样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往回先稍微倒一下，其实在外部整个外部发展到现在之前，这个 VR 的这个，我们先看看视觉 VR 视觉这方面都发生了什么事。首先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小 trick 来分辨一下VR 视觉技术的各个阶段。首先大家可以尝试伸出自己的一个手指头放在眼前，然后分别坐上闭上右眼和左眼来回交替，你会看见手指头和背景的环境它的位置是有变化的。那这个是最简单的 VR， 就是我们经常说的 3D 某某某 3D 某某。其实这个我们更多的会把这种叫做双目或者 stereo， 这是区分这种，因为 3D 有很多种概念，比如说有透视，有双目视觉，有光场等等，我们后面都会说到。那么 stereo 就是VR 视觉的第一步，然后 VR 视觉其实第二步实验的是三角的。我们现在把手放下，然后头看着周围，然后转动头，我们会发现我们头可以沿着一个中心随意旋转，可以看见这个周围的画面在变化。这种动作，这种的那个视觉追踪的技术就是三角动，都会用到的，比如三六零电影等等这样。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如果我们用另外一个 trick， 还是把手伸起来，我们把手放在面前，然后头围着手指头转圈去观察这个手指头。这时候呢，我们能看到的一种情况就是，其实我们头在运动，而且也在旋转。这种运动和旋转，其实就是我们平时说的六自由度，这也就是 VR 带来的一个更好的一个视觉体验。其实那个 Oculus DK1 实现的级别呢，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第二项三自由度。Oculus DK2 实现了咱们这个第三阶段这个六自由度，但是 Oculus DK2 的六自由度，可以说它不是为了移动而设计的六自由度，而是为了解决眩晕而实现的六自由度。而真正外部的这种六自由度，大范围的有三米乘四米有效空间的，或者更大的有效空间的这种运动，才能叫真正的六自由度。其实 VR 视觉还有一个没有解决，下一个没有解决的一个更深的技术陷阱，就是光场。其实光场这个东西呢，我们仍然用手指头还能去弄明白什么叫光场。我们把一只手放在眼前，我们尝试看清楚手指头，然后再尝试看清楚远处，然后这过程中我们会发现，手指头我们看远处的时候，手指头会变成模糊的，我们看手指头的时候，远处会变成模糊的。这个其实就是光场，也就是说光的物距不一样，这使得我们在瞳孔要改变我们的这个晶状体的这个曲率，就是改变它的这个折射的一个曲率，这样才能改变我们的看物体的距离。其实这个就是光场技术要解决的问题。其实我们刚才说的这光场，实际就是 Magic Leap 这个神秘公司在做的，也是他们的一个最核心的技术解决方案之一。而现在其实我们使用现有的这三个阶段，也就是说外部能做到的，我认为可能能达到比90%更高的视觉真实度，所以我觉得已经完全可以做很好的 VR 交互体验。那我们对 VR 视觉有比较明确的了解呢，我们
我再来看一下另外一个名叫做 AUI。 其实这个是稍微我是在继续代模式的话题。 AUI 其实是一个人机交互方面的一次突破和进展。因为传统人机交互我们都熟悉的是鼠标、键盘、游戏、手柄，在我们这个时代我们大家也很熟悉了。但是 AUI 这些产品可能大家都不太知道。 AUI 其实是一个，我们可以这样去衡量，就是人类学习成本越来越低，而机器学习成本越来越高的那么一个发展过程。我们最早的时候，我们在使用工具，我们要了解整个机器的具体细节，然后用工具一点点去修一台机器。后来当然有了个人电脑的时候呢，我们终于实现了可见即所得，WYSIWYG， 也就是我们随时都可以操作我们所看到的界面。当然后来触摸屏幕上所见和所得合在了一起，所以也是人机交互的一个很大的一次进步。而在我们 VR 时代，我们应该使用什么样的交互设备？这个我们其实有一些选择，但是其实绝大多数都差强人意。比如说像 Kinect、Leap Motion、Mio 各有各的优势，各有各的劣势。但是我们觉得现在我们比较非常喜欢用的就是 Vive， 因为 Vive 在这很多方面呢有很大的优势。我们如何去衡量一个 NUI 系统是好是差？简单的一个标准就是说，一个从来没用过这个系统的人，学习这个系统的难度有多大？难度越大，这个 NUI 系统越差。那么其实这个东西是一个，现在这个刚才我说的这个标准是很容易衡量的。那么其实还有两个隐士的因素会导致我们会不会选型，在 VR 内容中制作中会不会选型这个 NUI 系统。一个呢是其他一个隐性因素，这个隐性因素其实就是说这个设备识别失败的可理解程度。当然这句话好像说的有些绕，大家不太容易理解什么叫可理解程度。我们在使用 Kinect 的时候经常发现这种情况，其实它有可能是被日光强度太大，有可能是有人遮挡的设备，有可能是人走的时候震到了支架 Kinect 晃一下，有很多奇怪的原因会让我们很难和用户传达或者告诉他为什么这次体验不能成功。而在这个过程中，用户就会把开发的这个产品不好的这个责任推到开发者身上。其实我们选型 Vive 也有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 Vive 其实它到现在这种我们觉得不成功的理由很简单，就是很容易识别。比如说手柄没电了，或者说简单的机站被遮挡了。他们在其实 RY 在其他的环境中的适应能力比较强，所以这就为什么我们现在比较喜欢用它来做交互。那我们都有手上有这些技术，我们该我们如何去设计我们自己的 VR 交互内容？我是一个很热忱的 VR 内容开发者，我非常喜欢做 VR 的内容。我相信在座的很多人，甚至所有的人都会对 VR 有很大的热忱。但是我们也许需要冷静下来问自己，是这个世界上每一个人都有 VR， 都对 VR 有这样的热情吗？那这个热情会让用户买单第一次，那用户会不会买单第二次？其实这个责任有很大程度是背在我们内容开发者身上，因为我们内容决定这个东西是好是坏，大家能够真正体验清楚。我们现在可以稍微冷静下来看一下各种技术的一个发展。我们可以看看历史，比如说米电影的例子。1895年呢，第一部电影出现的时候，路米尔兄弟请了很多人到开菲尔咖啡厅的地下室看电影，其中有一个女士呢，看见从屏幕中飞奔而出的马车，被吓得跳了起来。其实，在这个过程中，他就建立了很好的自我感知，他觉得这个电影很真，吓到了自己。那大家觉得这个场景是不是很熟悉？我们是不是在第一次看见阿克斯瑞夫的铡刀掉下来的时候也被吓了一跳？我们是不是在第一次看见机器人维修的时候，地面整个翻开，所有零件掉下去了，我们觉得自己快要掉下去，也觉得害怕？所以这种害怕其实是由于我们对技术很大程度上是由于我们对技术不了解。如果今天我们在电影院看见了一个朋友看着电影的时候，一辆兰博基尼朝我们而来，他被吓得跳起来，我们一定会认为他是穿越过来这个时代的原始人。所以说我们现在其实在设计 VR 交互内容的时候，我们应该去尽量去考虑我们现有的设备，然后尽量让内容从内容软件开发者来说，让用户更容易具体。我们其实
现在可以在借助 VY 的设备，可以在夜空中画出美丽的彩虹，也能修理这种永远也修不好的机器人。我们能做很多很美妙的交互应用，但是我们看一看现在这些交互应用是如何设计的。其实刚才戴博士已经提到了这个话题。我们大家可以仔细回想一下，那个 Vibe Launcher， The Blue Tube Brush， 包括Aperture Rubber Repair 这几个游戏，我们都会在游戏中看见一个像我现在能看到的一样，在游戏中看到两个白色的手柄在我面前飘动。其实，这种实现呢是一种跳过了看见自我肢体的这个过程，而实现直接去实现跟外界环境的一个交互。这种交互实际上跳过了自我感知的中间很重要的一部分，就是自己看见自己身体。刚才戴博士也说过这个问题。而其实为什么我们到回想这个问题的时候，有时候可能就会忘记我们没有观察到自己身体，因为其实人在下意识中，他还能感知到自己身体的存在，而不会因为看不见自己身体而觉得惊诧。因为我们在上楼的时候、走路的时候，我们看不到自己的脚，但是我们很自然的就能去行为。但是实际上，当我们静下心来仔细低下头去看的时候，我们看见的是一片空白。确实这会让人觉得很惊诧、很奇怪。而真的想实现这些能看到自己身体，实际上确实是一个很难的技术问题。这些问题呢，可能会深藏在 VR 内容开发的每一个阶段，从设备能追踪的点的数量，到我们模型结构的设计，一直到我们渲染系统的选型，一直到我们最终的整个系内容的镜面部的这些链的一些优化，都会有很难解决的问题。所以大多数现在成熟的 VR 应用呢，都会考虑放弃使用看见自己身体的设计，而使用一个漂浮的手柄。而其实我们现在呢，在我们设计理念中，我们觉得如果我们看不见自己的身体，我们就很难弄明白我在 VR 世界中我是谁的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现在采用了一个全新的设计，没电现在那个 VR 体验确实有很多的比较难的地方，我们在开发的过程中会尽量去尝试解决这种能给用户带来更好体验但是很难解决的问题。所以我一会儿会给大家展示我们所做的阿斯莫丹这个单位，我们把这一个四足直立的一个机器人命名为阿斯莫丹。
痛，我要躲开一下。啊，这是我的极限了。这是我们游戏中阿兹莫丹这个机器人的组装台，通过这个组装台，我们能组装好我们所需要的这个阿兹莫丹模型。而且实际上，这个机器人在我们的 VR 世界中就是我。我现在实际上可以走到这个机器人身后，然后打开控制，阿兹莫丹会跟着我在舞台中行走。我们是采用的这种。我们使用的是四足着地的这种设计，因为四足着地有很大的优势。我们在重心移动的时候，这个模型不会摆出好像要摔倒、重心偏移支持面的这种情况，因为我们的重心可支持面很大，所以我们可以很自由的在环境中移动。然后我们可以根据定位身体的一些关键 IK 位置，大家能看见我身上的红球吧？大家能从我的角度看见这些机器，这个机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脚能跟着我很自由的移动。当我蹲下的时候，这脚会收起。而现在，这个机器的需要那个自动配置一下我的身高，那个在现在这个场上demo我没有去配，而在我们场下demo其实我们是可以配置，它会自动适应人的身高，比较矮的人就会产生一个比较矮的demo，比较高的人就会产生一个比较高的demo。如果大家有兴趣去玩这个demo，可以去。我们可以去我们的 booth 去尝试这个。其实这个阿兹莫丹当然也能随时离开我，不过可以让他不跟着我走。这是现在我们是在 VR 中实现自己的一种方式。其实，在 VR 中，我们还能制造出更多的阿兹莫丹，而且我们的游戏本身就是联机的，可以多人联机去玩这个游戏。其实，在 VR 内容开发中呢，还有很多，我先把头盔摘下。其实，在 VR 的内容开发中，还有很多需要我们去讨论和试错的地方。我希望有更多的机会能参加这样的会议，跟更多人去交流，把我们遇到的一些问题，或者我们觉得可能更好的设计和大家分享，这样我们就能一同在 VR 这个道路上实现我们梦想中的那个世界。谢谢大家。